其实我们今天微友呢也特别的活跃哈，我这儿就有一位微友，他叫做追光人啊，他说今天铁峰老师这个姜丝焖鸡啊，有没有什么需要禁忌的，就我们需要注意的呢？啊，什么都有禁忌。嗯啊，这刚才一直在跟大家讲这个水毒这些事儿哈，没来得及说，正好你问一下这事儿啊，跟大家说一下啊。很多人习惯吃饭的时候吃点大蒜，下饭，对吧？但是鸡肉跟大蒜在一起不合适，为啥呢？大蒜呢是辛热之物，它的主要作用是下气消谷，除风杀毒，这是它的作用啊。而鸡肉什么呢？鸡肉是甘酸温补的东西。他们俩在一起啊，那功能废，所以不适合把他们俩搞到一起去啊。你看这鸡肉怎么做都有，你听谁说拿蒜蓉做鸡肉的？对吧？对，还真没听说。而且鸡肉不能跟菊花搭在一起，菊花和鸡肉碰一起真的能中毒。但这个中毒也不是说大狼喝药吧那个，它没那么烈。但是上吐下泻是可以引起的。那这么说大家以后啊可要注意了啊，可不能喝这个菊花茶吃就鸡腿儿，这两个搭配在一起不好啊。混搭也不对啊。是的，这个可以告诉大家有一款茶，这刚才郑华老师提到了啊，拿菊花茶就鸡腿不合适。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茶，能跟着鸡腿一块用。那是什么茶呢？排毒水，这是我们今天的排毒水。哎呀，等了这么久，您可终于说了，我听听到底它是个什么茶？这个茶呢，跟我们今天主题有关。那是您那首词里有，是吗？姜杏茶，杏仁25克，生姜10克啊，加点盐，加点甘草，甘草有5克就可以了。甘草这个东西能和百药啊，一泡。就可以了，基本上1天2次吧，对我们排水毒是有很好的帮助。那么今天铁峰老师要教给大家的排毒水就是这个姜杏茶了，没记住的朋友可以立即扫描屏幕上的2维码，同时还要提醒大家千万别忘了参与我们的活动，参与每天的打卡，这样才能得到我们的神秘大礼。那么今天